盘探底回升，是下跌中期还是底部反转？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发哥，欢迎收看今天的复盘视频。首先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市场，今天上证指数和创业板都是一个探底回升的走势，并且上证指数是出现了翻红。盘面当中我们可以发现权重板块表现强势，题材股相对较弱，所以今天在大盘翻红的这种前提之下，个股仍然有超过3000家是绿盘。好，我们再看一下板块方面，今天领涨的板块主要集中在三个方向，一个是化肥行业，这个方向我们近期一直在提，一个是贵金属，另外一个就是房地产，尤其是房地产板块，我们会发现已经形成了一个产业链的集中爆发，像工程建设、工程咨询、水泥建材、房地产开发、工程机械、钢铁行业，这些板块都被带动起来，这也说明目前房地产板块仍然是市场当中的主线。好，我们再看一下资金方面，截止到下午2:06，两市的成交量超过了7500亿，这个成交量和上一个交易日基本上持平，我们预计今天两市的总成交量仍然是在9500亿左右，这也说明目前市场仍然是一个存量资金博弈市场。好，那么接下来指数会怎么走，我们又该如何操作？我们来看一下上证指数的日线图。首先我们看到上证指数的日线图，第一点，目前上证指数依然是处于下降趋势线之下，这说明目前市场仍然是一个空头市场，短线的反弹只能说是反抽。第二点，指数是处于箱体之内进行震荡，在今天下跌回踩到箱体底部支撑之后展开了反弹，这也说明今天是有资金在底部这个位置进行了抄底。第三点，上证指数在前面出现了一个3023的政策底，但是这里还不能形成一个市场的底部，后市大概率还会做一个双底，也就是在寻找一个市场底，从而才能形成一个大的底部结构。具体的走势我们来看一下上证指数的30分钟走势图，从图中我们可以发现上证指数近期的走势我们可以用浪形结构来划分，并且非常清晰，从3159这个位置展开一浪上涨，然后完成了一个五浪上涨结构，之后开启震荡回调，也就是走 ABC 调整三浪，在完成 A 浪调整之后开始 B 浪反弹，这也是今天这个反弹的性质。对于 B 浪反弹，发哥认为接下来大概率还会有一到三个交易日的持续，但是之后还会有一个 C 浪调整，所以在操作当中短期我们可以看一下反弹，但是这个反弹只是我们逢高减仓的一个机会。好，指数我们就讲到这里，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板块方面。今天我们是以九宫格的形式来呈现市场当中的九个热点板块。首先我们看一下第一档，主要包括证券、银行、保险，这是大金融板块。大金融在近期是处于一个相对强势的表现，我们可以发现近期像证券、保险都是处于一个相对低位，银行板块也是受到房地产板块的一个带动，走势相对强劲。在今天也正是由于大金融板块探底反弹，带动了大盘的反弹。对于这些板块，短期的话可以逢低吸纳，中期的话有一个全面注册制的利好，可以进行持股待涨。好，我们再看第二档，主要包括房地产开发、中药、数字货币，这是市场近期热门的三个方向。房地产开发板块在昨天出现了一个高位调整，这意味着短期内资金开始出现了分化，今天出现了一个探底反弹，那么这也表明这个板块的活跃度还没有完全消散。这里的话，发哥要提示大家的是，资金最近在逼高就低，房地产开发板块由于利好连续发布，所以走势上较为强劲，但是目前的位置已经是处于一个相对高位，总体它是呈现一个退潮，所以不要认为一天的反弹就表明这个板块调整结束，接下来仍然需要逢高控制仓位。好，我们再看中药板块，中药板块在昨天我们给大家复盘的时候讲到，回踩下方缺口可以逢低吸纳，在今天中药板块也是回踩到了下方缺口，然后展开了一定的反弹，缩小了跌幅。从今天的走势上来看，中药板块还没有完全企稳，但是下方缺口将会表现出一定的抗性，所以这个位置是一个短线波反弹的机会，但仅限于短线，因为总体来讲的话这个止跌信号还不明显。但是我们需要清楚，
目前中药板块已经具备中线成长的逻辑，在接下来的走势当中，我们需要随时关注到这个板块，一旦出现止跌信号，那么就是抄底的机会。好，我们再看数字货币。在昨天我们提到数字货币板块回踩半年线是一个低吸机会，一方面数字货币是属于数字经济建设的核心方向，有中线成长的逻辑，另一方面数字货币板块目前在半年线它是一个重要支撑，也是调整的一个底部位置，所以半年线附近抄底安全性相对较高。当然在今天如果是在半年线附近进行抄底，实际上已经有一个不错的涨幅。好，我们再看第三档，主要是文化传媒、化肥行业、工程机械，这是短期我们关注的三个新方向。首先我们看一下文化传媒，在昨天复盘我们提到文化传媒板块在前几个交易日是属于一个放量突破，现在是一个回踩，不过今天回踩的力度偏大，所以增加了对后市的不确定性。在这个方向上如果跌破下方平台支撑，那么需要止损。好，我们再看一下化肥行业，这也是我们昨天提到的一个潜力方向，在今天出现了一个大幅的拉升，但主要逻辑也是在于化肥以及磷化工方面。对于接下来，发哥认为这个板块仍然可以持续关注，目前化肥和房地产可以称之为市场当中最强的两个方向，短期内机会相对多一点。好，最后我们再看一下工程机械，这是接下来要分享给大家的一个方向。我们知道在近期基建板块大幅活跃，像最开始的工程建设，到后面的房地产，到后面补涨的水泥钢铁，这些板块都是出现了上涨，而作为基建产业链当中仍然是处于相对低位的板块，那么就是工程机械，并且在今天工程机械板块也是出现了放量的异动，所以这个方向可以作为短期内我们关注的一个潜力方向。好，今天的复盘就分享到这里，喜欢发哥的朋友记得点赞加关注，大家有什么问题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我们评论区见。